好，我是老王。今天我想跟大家聊一聊，做一个好的管理者或者当一个好的领导需要具备的2点条件。那么你有可能想成为一个好的领导者，或者是呢，你现在已经是一个领导了。那么呢，我们来谈一谈哪2点是作为一个领导者非常必要的。OK， 我们来谈一谈第1点，领导者非常需要具备的条件，那就是身先士卒。身先士卒这个词感觉好像是要去打仗一样的，但是事实上不是。我们所说的身先士卒呢，是说 extreme ownership。那我们怎么定义这个 extreme ownership 呢？实际上我们要分清一个错误的认识，就是 extreme ownership 身先士卒并不是说你要去做别人的工作，而是什么呢？就是当这里有一个问题出现的时候，比如说有一个特别紧急的事情，或者是你们找不到解决方案，可能说这个并不是你作为比如说一个部门经理或者是一个团队领导的职责，可能问题出在别人那里。那么你这个时候该做的选择是什么呢？其实就是你应该拿出自己的勇气和策略，去努力的承担一些责任。也就是说，你会去做一些别人本该做的事情，但是呢，因为你的身先士卒，可能你帮别人做了。当然，我这里要说的再强调一点，就是身先士卒不代表你要去帮别人去做他正在做，或者是说他想做的事情。一定要表达清楚，就是身先士卒是当团队遇到困难，或者是整个公司遇到困难的时候，你勇于站出来，你来做别人不敢做或者是别人做不了的事情，这就叫身先士卒。 OK， 我来讲2点好处。第一个是身先士卒的精神可以感染整个团队。为什么呢？你作为一个领导者，你勇于承担一些别人做不了的事情，勇于拿出自己的方案，你会感染整个团队。我相信你的团队会特别的感染，然后呢，他们会觉得，我的 manager 或者是我的 leader 对整个团队的项目相当的负责。那我相信他们在他们的自己工作领域也会做到身先士卒，这是第1点。第2个呢，作为一个领导者，我相信你也有自己的领导，就算是你是公司的老板，我相信你也有合伙人，所以做身先士卒可以感染你的领导层，也就是说更加突出自己。当然我要说，不是为了去秀自己，不是为了去表现自己，而是真正的把问题和难关解决，这才是一个领导者该做的事情。 OK，第2点我想说的是什么呢？就是别找借口。什么叫做别找借口？你作为一个领导者，或者说你想成为一个领导者，最重要的事情是什么？也就是你勇于承担责任。这个关联到第1点，就是身先士卒，但是又不一样。这里讲到是什么？就是你分内的事情，或者是你该做的事情，你没有把它做好，但是是因为客观因素或者是他人造成的，并不是因为你本身没有把事情做好。像这种情况下呢，不要找借口。为什么？我要跟你说的一个例子就是乔布斯，他曾经在给自己的 VP， 也就是他的一些高层管理员开会的时候，提到了一个事情，就是他的办公室呢有一个保洁员。这个保洁员呢，有一天早上，在他进入办公室，乔布斯进入办公室的时候呢，我没有倒垃圾。乔布斯就问这个倒垃圾的人，就说，为什么我的垃圾箱里头还有垃圾呢？昨天你没有倒垃圾吗？那么这个垃圾保洁员说了什么呢？他说，因为昨天的公司锁换了，所以我没办法进入你的办公室，我倒不了垃圾。听起来合情合理吧？但事实上是什么呢？乔布斯说的是，你如果只是一个保洁员，当然你不需要去承担你不该承担的，比如说你应该去找钥匙啊，或者什么，这些你不需要承担。但是如果你已经是一个公司的高层，或者是你是公司的领导者、经理 whatever， 你需要去承担这些你本该不承担的事情。为什么？因为如果你不来承担，你又怎么确保你的手下能做得好呢？
那么这就是第二点，不要给自己找借口。我还想强调一点，就是当你遇到问题、遇到事情的时候，你的老板来找你，问你这个事情为什么没做好，如果你的第一反应是这个事情不是因为我，是因为谁，这种反应对老板来说其实是没有意义的。为什么？他找到你，其实他是想通过你找到问题的根本，然后你如果能给他一个方案的话，其实是非常好的。为什么呢？我要说的是，就是比如说老板来找我说这个事情为什么没有做好，为什么？那么我的反应是什么？第一，我要勇于承担责任，也就是说，我说这个事情确实没有做好。简单的例子就是，比如说我现在是在管发货的，那么我手下有很多人都是负责分销啊，然后把这个货物运到客户的手上。那么在这个时候呢，可能环节上出了问题，也就是说，客户呢没有按时收到你的货物。这个时候老板来找我，他说你的客户为什么没有收到货物呢？如果这个时候我说是因为下面一个分销员或者是整个这个流程上出了问题的话，你觉得对老板有帮助吗？其实他完全不在乎，他在乎的事情就是责任到人，他知道这里发生了一个事情，那么他希望你能承担责任，即便他没有希望的话，如果你能勇于承担责任，我相信你的老板会很开心。因为为什么？他觉得他找到了一个可以相信的人，也是一个可以他用的人，所以我觉得这一点是非常重要的。那么你承担了这个责任，你找出来了问题，而且你向老板提出来，下一次你会做改进的话，我相信你的老板会特别的信任你，这对你来说也是一个非常好的事情。所以这里我要强调的就是，不要找借口，是不要给自己找借口。在工作上遇到任何困难的时候，你勇于承担，即便这个事情不是你的错，老板发现你承担了事情以后，他会觉得你很有担当。我们又联系到了第一点，身先士卒。如果你有这两点条件，我相信，第一，你如果是 manager 的话，你肯定会成为一个更好的 manager， 更好的领导者。如果你在团队里头，你想成为一个领导者的话，我相信你的这种气质绝对会给你加很多分。所以不要忘记这两点，我说的第一点，身先士卒；第二点，不要给自己找借口。希望对大家有帮助。好，今天这就是我的分享，不要忘记订阅我的频道，谢谢啦，拜拜。